看企鹅跳舞，好不好？好好照一张，快点。好，去，后面一点，你在这边根本。那个老师要的哦，杰西卡的哦。好，拍爸爸。赶快去后面。快点，那很多人。好，拍 Enkino， 好，过来。姐姐。是转过来看一下镜。东龙的入口。来两只。来。啊，哇，3只。姐姐，你们可以蹲下来，看起来好可爱啊！好可爱。现在可以坐。很可爱，对不对？哪有我的宝贝可爱啊？宝贝的企鹅在这，你转错边了。好可你们越跑越前面呢。我们要去摇滚区。哇，这两只。这是爸爸吗？还要吃东西，面包拿出来，面包拿出来。不行啊，人家被抓一手嘛，都被打死。要不要来个手？他走太快了。哦，后面还有。这不要梦，好可爱哦。嘿，可能走第1名可以。好吃的，好吃的。第1名可以给他们看他眼睛很漂亮。完了，你的朋友。哇，你看这只比较大，后面的比较大只阿刘，你说它的鼻子是什么颜色？黄色的，它是巨港蟹。还有个是。哎，你看怎么有一只小小鸭？它以后会变天鹅吗？企鹅怎么变天鹅？好可爱啊！乱讲话。小小鸭，它怎么那么可爱？对不对？真的是。哎，跟我说，你就坐在我脚上，我好舒服。后面是哦，变装变是这是穿外套是不是？穿外套。穿外套。小 baby，baby狗，baby 鹅。哦，你懂，他在表演，他就飞着出来。我懂。对呀，好可爱哦！你看那只小 baby 企鹅来了。比較咁樣，哇好多！因为它那个血还没有上去，它会长大。哇，你看这边都排队好整齐哦。然后呢，排到最排。他们这排队，你看一个一个排好。想到什么？怎么有好像飞机啊？那只很喜欢用油的。阿亮，你的朋友哦。哇，你看这只比较大，后面的比较大只哎。阿亮，你说它的鼻子是什么颜色？阿亮，昨天。黄色的，它是巨港蟹。还有个是。哎，你看怎么有一只小小鸭？它以后会变天鹅吗？企鹅怎么变天鹅？好可爱啊！乱讲话。小小鸭。它怎么那么可爱？对不对？真的是可爱。穿外套，它是还没有褪毛的，对，还是品种不一样。小 baby，baby 狗，baby 鹅。哎，看一下。好奇它在哪里？哦，跌倒，跌倒，他在表演什么？他用飞的是吧？你。它跌倒了。
玩欧东，玩欧东。对呀，好可爱哦！你看那只小 baby 企鹅来了。邊個會咁樣？哇，好多！因为它那个还没有上它会长大。哇，看这边都排队好整齐哦。然后呢，排到他们这排队，你看一个一个排好。想到什么？怎么有黄色的飞机？那只很喜欢用油的。对，哇，那只很喜欢用的。好久。他们要跌倒，等下会撞在一起，走太快了。你看第三只走太慢了，等一下后面啪，全部都撞在一起。好了，跟企鹅拜拜。拜拜。拜拜啊！好聪明，别那个我爬上去了。他们有一个不一样，它没退毛。一会儿来小北。哦，它也是小北。好像是。他走到那头以后还走回来，咱们是站一地儿，还是说跟着这个人？在后面收开半年开始，愚人节是更加有意思。他们会在北極圏という場所に。前面好像比较多。快点走，前面有一整排。公车在哪里等？就是门口吧。应该是吧。営業しております。そして本日は8時30分からクロージングイベントも行ってまいりますので、お時間ありましたらどうぞ皆さん最後までお付き合いいただければと思います。来吗？不要。